小朋友们，大家好！又到了汪汪队玩具的分享时间。今天月哥给大家带来了汪汪队立大功的这个任务系列的玩具，任务狗狗也可以叫使命版的狗狗们。那这个系列呢，它是一个任务卡的套装，我们之前收集过几只了。今天收集的这一只呢，是我们里面的灰灰和它的一个特殊的任务版狗狗背包，以及一张任务卡片。任务卡片需要使用特殊的读卡器进行读取。那后边呢有一个使用的说明书，就这个狗狗背包好像是有小机关的。那旁边给大家列出来了能够收集到的其他的另外的5只狗狗和它们的装备。那下边呢咱们就拆开今天的包装，看一看我们里边的玩具，再看一看咱们今天要去执行。咱们今天究竟要去执行什么样子的任务呢？很让人期待呢。来的队长为狗狗们升级了狗狗背包。毛毛、路马、天天、小丽已经完成了升级，下一个要升级的是我们的灰灰。灰灰跑到了他们中间，毛毛跟他说：“嗨，你好啊，灰灰，下一个该升级你的狗狗背包了。你先看看我的，我的是非常酷的一个弹射火箭炮。哦，还有我的狗狗背包，我是天天，我最爱飞行，我现在升级了全新的飞行背包，狗狗要飞上天了。”哦，接下来呢，展示的是我们的小丽。嘿，灰灰，你也快去升级吧！我的狗狗背包有了全新的小铲子，弹出来之后可以夹住东西呢。哦，我的是一个特殊的水上喷射器，也是弹射出来的哦。不知道你的狗狗背包会是什么样子的？灰灰，快去找莱德队长升级吧！哦，你好啊，灰灰，下一个该升级你的狗狗背包了。我去拿你的背包，哈哈，灰灰今天的狗狗背包是一个很特别的装置。哎呀，狗狗背包掉在了地上，月月哥哥帮它装上吧。这是一个好高级的狗狗背包，比其他狗狗们的都要大。我们来看一看这一只狗狗背包，来的队长最新给它升级的狗狗背包哦。这一只是一个好像是个喷射器。我们来按一下它的狗狗徽章。哦，大家看到了吗？弹射出来了，变成了垂直的。哇，我们的灰灰也有了一个飞行狗狗背包，飞行不再是天天的专利了。那这一只呢，是我们今天分享的这个任务里面的一个飞行版的狗狗背包，它是可以拆卸的那个版本的哦。把它转过来呢，就可以收回到普通的这个样子，我们就可以这个平时在陆地上走，如果需要起飞的时候，按一下它的这个狗狗徽章，一个回收的标志，哇，就变成了这个飞机的状态。那这个呢是一个狗狗的空中力量，咱们看这个狗狗是哪个版本的呀？看它上面的这一个徽章就知道了，这个飞行版的应该叫什么？飞行系列的玩具上面会有这个小翅膀，是一个飞行员的标识。而我们普通的这个任务系列的上面呢是一个这个样子的狗爪的标识，但是呢它们都是黑色的，应该是从这个任务里面衍生出来的。但是这个动画我也还没有看过，这个国内还没有上映。然后这个空中飞行的力量呢，所有的狗狗都会升级到这个样子的狗狗背包，他们那一代狗狗背包呢还要继续再升级。哇，原来是我们的灰灰走在了所有的狗狗前面。那现在穿的是飞行员的衣服，跟那些普通任务版本呢又有一些不一样了。大家看，普通版本的是这种马甲，这个呢就是长袖了，已经是不是很酷？还戴了飞行员的头盔呢。狗狗要飞上天啦，我们去执行任务吧。狗狗们，冒险湾小镇需要汪汪队的支援。现在是下班的高峰，有一辆载满学生的校车抛锚了，它的后轮发生了爆胎的故障。灰灰，我需要你的维修工具，帮忙修好校车的轮胎。阿奇，还需要你的任务巡逻车，帮助疏导交通。没有困难的任务，只有勇敢的狗狗。汪汪队出发喽！汪汪队赶赴到任务现场。阿奇开始疏导交通，放好路障在车后面，大家要绕行哦。下面是灰灰的维修时间，先要把这个车呢抬起来，真的可以抬起来哦。
我们来把它抬起来吧。然后呢，灰灰要去用它的工具来进行维修。一部小的灰灰的这个维修臂、机械臂，来给轮胎打气，重新的维修，全部都被挡住了。嘿，维修完毕。那灰灰呢，要坐回驾驶舱，把车放到地上，看一看是不是又可以开动了呢？确实是呢，小车顺利的维修完了。这就是月哥哥今天来分享的汪汪队的一个这个使命版或者叫任务版的一个玩具。玩具里面呢是有一个这个灰灰的人仔，但是这个灰灰跟我们今天玩的这个任务啊，其实没有太大的关系。大家注意看这个任务啊，是这个样子的，确实是一个校车发生了故障，轮胎爆掉了。之后呢，灰灰进行了维修，阿奇做了疏导交通。在这个任务系列里面呢，阿奇会有一个特殊的小的三轮车，大车变小车了，就比较快一些。那这个任务卡呢，可以使用这个读卡器来读取的，但是要先打开开关。冒险湾发生了一些故障，一个校车然后轮胎爆掉了。这个时候呢，需要我们的灰灰和他的一个维修背包。然后呢，我们需要的确实是我们的阿奇。阿奇和他的这个三轮车就是这样的一个玩具，很可爱。然后里面的这一个特殊的狗狗背包其实是没有用上的，飞行狗狗背包。这个不知道为什么这个系列出的时候还是这个狗跟任务没什么关系。最新的海洋救援系列呢，狗狗背包任务呢就有就是关联性会更强一些了。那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内容呢就到这里啦，小朋友们，咱们下期再见。